好，该这边来看这边哦。来这边是先，来这边再一个，这边再一个。好，接下来这边。好，再往你们的右边看一个，在这边。啊，大豆在后面哈，这边，这边哦。最后黑红这边，黑红这边。我过不去了，你们自己再往右边转，再往右边转。还有哪里需要拍画面的吗？请问来黑色这边，我们再一张黑色，来看黑色哦。好，电子媒体的朋友们，待会可以准备一下，我们要进行电子媒体的。来，土黄色。啊，笑大一点，笑大一点哦，给我们大大的露牙齿笑也可以，好不好？大大的笑容，来在这边。好，我们同样的黑色、红色这边看一下，黑红这边看一下，再往右边看过去，哈 ，OK。好 ，OK， 来黑色再一个，黑色再一个。好，大大的笑容，开开心心，出道的第一天，各位朋友们尖叫声！有，我跟你讲，尖叫声不要停，他们笑得更大。来，再一次尖叫声！有了。可以，目前都是还蛮。和路相处，现在是亲密期，热恋期，对，现在是热恋期。有没有谁最不习惯跟大家一起去那一块？不想上台。对，我觉得男生好像比较没有这种问题，对，就都玩在一起。刚才有没有那个想爆料还没有爆料的，现在可以讲？我觉得我刚刚讲子权的爆料，但是我现在要帮子权平反。子权是一个非常居家的好男人，像我们到了有组装家具，其实子权永远都是负责就最快组装好。对，甚至我们昨天喇叭手突然坏掉，他直接买一个新的，马上装。新好男人。是水电的部分你也在？对，他就是我们的水电工 ，Open Sea 水电工。对，家庭主妇。对。四个人住在一起啊，有没有各自的角色？比如说要负责什么啊之类，会分配好？我们有就是分值日生的部分，所以我们就是可能135是谁，然后246是谁这样子，对。怎么分？我们都两个一起。目前是我跟子权，然后过12点之后呢，就是志廷跟威任，所以我们就是宵夜呢，从11点故意吃到12点，然后就志廷、子权，志廷、威任，你们去洗碗。对。为什么是分早晚班啊？没有，我们就分一天，只是过12点就你懂的。所以你们是抓很精准那个时间。对，我们就是小偷懒。时间观念很重要。对。那就是现在是正式成才要跟大家见面。那现在是有在准备要做的歌曲的部分，可以先透露。有，现在歌曲的部分我们已经有开始在讨论，然后有准备要录制，所以风格跟歌曲的曲风大家可以期待一下。对，是真的很洗脑。对，因为我们那时候听到 demo 的时候，原本是觉得不错听而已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那一个礼拜我们都在听那首歌。对，就是你会想重复一直听，而且还会一直哼。对。好。因为你这样讲会很笼统，有没有什么，比如说曲风是怎么样，或是舞蹈怎么样那种比较直接具体可以跟大家沟通？应该说 Open Sea 就是比较正向阳光，所以我们曲风的话，应该就会蛮好猜，就会走比较可能轻快，或者是可能比较让人感觉温暖，还是其实很嘻哈，也不一定。对。对。讲到风格，因为现在原子少年有非常多款的出来，会不会还是会有稍微一点竞争的压力在？对。我觉得压力在一定有的，但他们其他团呢，他们也是出道了大概1年了。那我们是刚出道，所以我们可以学习其他团的好处，然后我们也可以知道应该怎么做才能让我们变更好。所以我们只要让自己进步就好了。对，没错。那歪歪之前去韩国参加选秀节目，有没有一些经验？觉得现在真的要出道了，就是很秀的，可以分享一下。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要吵架。为什么要吵架呢？就是呢，因为如果一直憋着，就很长，大家会一直憋着，然后憋着就开始讲一些搞小团体，没错，那我们就会没有团魂，所以我们就必须要把事情讲开，对，这是没错，可以吵啦，对啊，要吵吗？是吵到就变得比较好啊，就是夫妻不就是一吵然后一和，对，床尾和，床头兵大睡一起啊。所以刚开始对于吵架是我下到是可以吵。可能我不是吵架派的，对，
我也不是。三密对，目前我们还是热恋期，所以还不会吵架。对，所以这样说，已经有些讲好，如果遇到事情都要讲出来。没错，我们已经准备一个小房间了。小房子。对，消防局。那里面有没有人比较像那种心灵导师，比较会开导大家？因为目前我们成军的时间很短，所以目前坦白说，我们也还在熟悉彼此，所以目前我们也还没有碰到太多什么样的问题。但是我觉得我们现在其实大家不会说，什么事情可能让他做，其实大家每个人都会跳出来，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蛮好的。对。我们主要现在互相鼓励的方式比较对。那之后出道日有什么好消息？出道日，就是说要发专辑啊，应该会越快越好，所以这边的话，目前已经准备快要录音了，所以应该不会太久。对。几个月之内就会。甚至可能1个月、2个月。对，对。最快的话，希望可能说，因为我们也希望越快越好。对，所以最快当然可能下个月说不定都有可能。对。所以现在大家都很期待它。没错。对，我们自己4个超级期待，而且要住一起，真的就比较好去相处。没错。那住一起是本来就想吗？还是其实后来想到真的要4个住在一起？其实就是想住一起，但没有想到是住在同个房间，所以一开始我们大家一些坏习惯就会不知道，我们未来能不能适应这样子。但目前就是大家一些睡眠习惯就都还可以磨合中，对。我们有买耳塞了，对，就是真的觉得我真的没办法了，我们就一定要塞进去。那个耳塞我对。好，谢谢。